问现在你觉得政府有接受像这样的想法吗？不是的，这个不要去管这个马英九，他压力有多大？因为马英九现在只代表少数的民意嘛，而且他基本上就根本听到人民的听不到人民的声音嘛，所以行政部门只要他比如说江宜桦，他敢承担这个责任啊，提出来这个主张之后啊，经过立法院的同意。啊，这个也是一种做法。你说江院长不管马总统想什么，他自己就宣布说核四要停建，不是，然后让立法院决议，类似嘛，啊，就是一个是立法部门，他提出这样子的决议，啊，看行政部门要不要跟嘛。江宜桦上午讲，下午就走了，对，没有关系啊。但是就是说，中间还有一个有一个这个啊连结的管道，就是公投嘛，啊，所以这个三个方式基本上。就是在整个体制上是可以维持平衡的啦。OK。不过庄议员，我们就要来看的是啊，这个整件事情如果回过头来看，难道千错万错还真的就是民进党的错吗？就像这个中常委说是民进党杀了林益雄啊。其实我会觉得这个过去的事情他做不好，现在再来讨论这个论述的一个方式啊，这一点这一种有点像类似卖膏药的方式，最好连马英九的论述方式都跟你都是一样的。第一个，一个执政者，你本来就必须要把各项的利弊去做一个评估。当然，这个合适的部分，国民党现在告诉老百姓的是什么？合适不去哦，那叫你讲啊，193亿多，这哪合适不继续运转累了？哎，电价会涨，对不对？这个民众哦，3岁的小孩子都知道，不用革命，身为一个执政党来讲这些，执政者应该告诉老百姓，就说我一并告诉你，我为了经济发展，我为了怕老百姓的电价太高。我要合适，但是我有碰到一个麻烦，我要坦白跟民众讲，这个土地受到污染的时候，我现在执政的人没有办法处理的。哎，那以后万一有像福岛一样，日本福岛一样发生灾变，我也是没有能力的。以后啊，万一核废料没有地方，我也没有能力的，全部拿出来讲，这个才叫执政党。不是讲说啊，你看以前的执政党如何如何，民进党这会背离啦。高铁跟飞机吼，都有很多万一啦。民进党当过8年执政，比你国家代志多，底下用万一万一来跟你民众嘛。我拢无跟你吵，谢中常委，请听我讲完。老百姓想知道的就是说，一个负责任的政府，你到底是不是要解决事情？马英九讲这些话，我不因个案来破坏制度。小夸八一人，拢总会样讲。我猜啊，那蔡正文委员，我看到丁守中委员、李庆华委员，这些人有念书的呢，他们也认为说啊，怎么解决事情？我不是反核的，前总统。我知道，我都至少你们有拿出一个对策出来，就是说现在该怎么办？不是说哦啊林益雄啊，只是给他损利的饮料，那、啊、明天做出来又绝食，说你要台独，你讲这个什么话嘛？林益雄今天的历史你自己去看看，我看台湾3岁小孩子都知道。他今天在绝食，他今天要禁食，为了这个核四议题，第一个为了他自己吗？不是吧，不是为了民进党吧？一刀两岸的戏耶，是当初谁在执政的时候全家被杀的，这个人有不是一般人，这个人如果是一般人的话，马英九不会去，江宜桦不会去，他不是一般人，不是因为他是民进党的党主席啊，是你国民党有责任啊，当初的统治者杀害人家全家，今天他站出来为什么？还是公义，就这么简单。除非你认为谢中常委、田花哥杀咋没有公完，除非你认为林益雄这一次的禁食，完全为了民进党，完全是为了他个人的私利，不要胡说八道。中常委，因为伊的信用加伊的力量，值得我尊敬，所以呢，过去所以你鬼扯啊！所以你怎么扯到什么台湾独立去呢？他有跟你讲这个命题吗？他有告诉你要做这件事情吗？所有你对我讲的万一。所有的可能，咱拢会使讲，这叫立出公论啦。那个叫执政者的责任，咱尊重。但是过去呢，伊发国会检盘，咱嘛甲消停。啊，检盘结果咧，大家当检验。啊，若是问题真正出在这立法委员摆，检一半阁无够，阁再检一遍。剩57拄啊好，安尼敢是？啊，你就是黑白道啊！所以唔是讲黑白道啊，每一个人讲的。伊的信用出来，不一定会符合对方啦。啊，这台湾是公民社会，和大家普遍讨论，恁对我讲的真好啊。是最好的来公民讨论。电钱会当要公道会使啊，我嘛支持公道啊。所以讲公道进程，资讯要充分的展露。OK， 好，来，我们现在要先讲说我们面对什么处境哈。第一个哈，我个人我不赞同林益雄先生的说法，说他如果生命受到什么状况啊，是哪个掌权者杀害他，我就在法律上、情理上这样说，
不对，那是对社会情绪上是会有影响。对，委员，你会不会觉得这个社会情绪未来的影响会很大？当然会很大。如果万一要是发生这个的话，对，当然会很大哈。那可是有时候很大也不能照着情绪来办事嘛。第一个，同意。那第二个哈，我们的核安检完了以后哈，社会上啊，刘文雄还说是安全不可靠，有人说是安全可靠，还是会吵个老半天。因为我们没有一个上帝可以告诉我们说这个安全是可靠的，大家继续吵，意义不大。那可是问他，我们有面对一个世代问题。现在政府要专业告诉你说，你核四如果以后要用得到，如果到时候你没有的话，会有多惨多惨的后果。那个当然是也是一种科学上的推论，可是不是当务之急嘛。所以我认为说，以及目前呢，大家为了核四花那么多精神在那边吵，哦，就不要去吵它。不要吵他，那也不要去设计一个很怪的题目，说你是否赞成停建核四，然后让他过不了五分之一以后就继续兴建，那也没有意义，因为他已经盖好了。简单讲，我们的公投只有两种情形可以做，一种叫改变现状，一种叫改变未来的状态，好，就决定未来的状态，改变现状。没有一种公投可以说我同不同意现状。那你不同意又怎么样？蔡委员，对不起，我可不可以？所以我才提议说，只要请问一个，因为刚才几位来宾，包括你说反核的蔡教授他们，还有庄议员他们，就您讲的那个命题，是啊，他们也觉得说，好像似乎是，也许是可行，可是我这个问题就很单纯，你们党团大会的时候，如果马主席也在，你觉得你这样的提案出来会获得支持的机会大吗？我相信在区域立委表决一定会通过。但如果不分区立委进来表决，我就不太确定。不是，你现在一定要面到党团，就是你们全部都会进来啊。是嘛？所以我会努力去说服嘛。啊，大家应该相信我一点，我不是反核人士，绝对不是。绝对不是。哦，我的纯粹是个从台湾的财政观点说，你以前人要废核是什么观念？要把核是废掉什么？它第一个产生的结果是说，从台电的这个资产负债表里面的资产就把它挖走一块，台电马上倒闭。OK， 可是你如果把它留在那一边，你不运转，它资产还是在，利息照常交，问题不大。所以我才会弄出这个命题来。啊，这个命题有什么？有什么好处？不要吵安检嘛。那我会说服国民党的支持我的意见嘛。对不起，我那你要帮忙去帮忙说服国民党大家的支持我意见嘛。你这个是取巧，对不起啊，你真的不叫取巧。解决问题就要抓住关键要素。就算留给下个世代，也是说明说核四是可以安全运转的，是不是？那如果可以安全运转，为什么现在运转的安全没有关系？没有这一点，陈教授来回应。这个命题有问题。第一个，我并不完全同意蔡委员刚刚所说已经盖好了。第一。好吧，连这个也不必吵，一有这个命题，连这个也不必吵。不是因为第一嘛，你如果已经盖好了，干嘛还要追加预算？第二，但是营运的预算，燃料棒没进去，关键的组件就没有，所以都不叫。所以现在燃料棒已经满了，现在贵党的立法委员都还有人建议，我都可以念名字：李庆华、丁守中、罗明才都签署了停建核四。不是说已经盖好了，只有未来不是，所以他越停建，当然就是因为他就是把预算也冻结，燃料棒就不管你定好没定好，那个钱不必再付也不必装。第二，这个是停建的主张，冻结也有三人，至于说改变公投方式，包括刚才蔡委员讲的，那也有三到五人，我都不要讲了，那些名字，那有改门槛的，有改刚才讲的命题的，有改太多了，加在一起隆隆隆隆十几个人。可是我为什么一开始不去提这些呢？因为究竟是坐而言还是起而行，这是关键嘛。如果合个言而至，这个事情在国民党，因为照我现在从学运这件事情、服贸这件事情，大家一大堆意见。可是如果没有老大的一句话，我告诉你，老大一句话说明天就宣布，其他这十一个人都没意见了。那更不要讲那个现在反对要续建，我跟你讲，他们全部都会跟着这样反过来反过去。所以我们不对他们讲话的原因就是我不等待，我只等待那位医生。所以那至于说等待一位医生，难道关键就不是林益雄进去的时候发表一篇文章？我们每个人都看见了，他的标题。他认为他的绝食不是针对他们来的，他是针对我们来的，跟学运一样，针对民众。正当性有没有？任何人去绝食看看嘛，任何人去立法院看看嘛，讲的跟孙子一样。那我赞成核四，我也占据，你占据啊，没后面没有力量就叫零。这个就是现在林益雄的状态，马英九不清楚吗？所以林益雄的绝食是让全国人民。知道
事实上核四这件事情其实广大的民意已经有趋向了，只是政府迟迟不回应这个停建核四的要求，这是个民主要求。那既然是个民主要求，你也是要回复而已嘛。所以像刚才我讲的十几个立法委员的回应，如果今天早一个礼拜林英雄什么都没有做的时候，马英九就先说，立法委员都就说我们要如何如何的，那这件事情可能林英雄根本没有发生。可是很抱歉，大家都要先打一下才动起来，难怪他会这样做。我们只能讲这中华民国现在的民主现状。那我们现在就要问了，那核四是不是国民党真的想用拖字诀？就像你刚才举的那一报，就说我们反正什么法子我都讲，乱讲一通，随便讲完了以后，总而言之我把烫手山芋留给2016。你认为这样叫负责任吗？对林英雄是一种正当的回应吗？民进党允许或者国民党的委员允许，就说我们不分是非，既然是烫手山芋，干脆骗一骗骗一慢慢慢慢就不见了。如果医生，如果林英雄先生有个那个不好的结果，你觉得这件事情他还会有什么样的改变呢？不，这样杨老师刚讲这段，那真的是要在压力够大之下，难道政府马总统会做其他一些决议吗？还是马总统其实为了台湾的长治久安就一定要这样做呢？最近你看到包括昨天晚上蔡英文教授他们去冲撞立法院，然后包括今天去围了国民党，接下来最重要的日子大概就在明天跟26号，因为呢如果要是不是预期的一些回应的话，甚或为总统府都会出现。如果从太阳花学院一路以来的话，大家都说台湾的民主可能最以后常会出现这样，可是为总统府恐怕就会是第一次吧。而冲撞的压力真的会越来越大，会大到让马总统要去做改变吗？来，怀轩。现在就要来看到是全台会出现遍地烽火的情况吗？现在看在昨天晚上的时候，就公投盟总召蔡丁贵呢，他要声援林英雄先生，那么是在昨天晚上10点多钟率领300多人冲向巨马，就出现像这样的情况，试图要翻进立法院里面，就遭到现场600位的警力强制啊，去压制了，就逮捕了8个人。那么到了今天出现是这样的一个状况，四处在撒民脂，这是反核团体他们到这国民党中央抗议啊，就跟这警方发生的推挤情况，那么是要向马江下通牒，要求在明天之前呢。回应停建诉求，否则26号这天将会动员包围总统府。接下来还会看到什么呢？陆续几天你会看到在台北、台中、嘉义、台南、高雄，全台都会有静坐行脚反核活动。我施政，接下来是不是都会面临到这些？因为蔡教授他们昨天去冲撞立法院，那当然就希望引起更多的一些的注目，包括能不能有更大的一些的压力。对，真的未来的压力会大到会让马总统像刚刚姚教授讲的，真的会压力大到马总统去转弯做改变吗？我跟你讲哦，现在我觉得我们不要再做技术分析了，不要再说这个核四停建以后会带来什么样的影响，现在没有意义了。你知道吗？没有意义了。先拆炸弹，我跟你讲哈、我一直认为氛围并不代表一个正常现象。Okay. 一些国民党的立委因为现在的民意，因为福岛核灾，大家看觉得说现在核四就感觉像是一个未来的福岛，所以现在的氛围是这样子，所以我认为要解决现在的问题。但是我也不太同意姚老师说，因为林英雄这样，所以我们直接把核四给废了，那这样子不好，这样等于是以后的政策没有一个转弯的空间。我们怎么样解决？因为如果你不解决林英雄这个问题，万一他有什么样的情况，那更是没有办法用理去说清楚。那怎么办呢？一定要解决目前这个政治的现象。那怎么办？就是一定要用这个转弯的方式，怎么样解决林益雄主席的问题，然后更为未来预留点空间。我再强调一次，我跟蔡正元一样，我也不反核，我也不拥核，我用电，我用便宜的电。但是以后面对我们的用电环境，我们的能源政策，我们现在已经没有办法说理了，那怎么办呢？就预留个空间，那不见得会运转。我说不见得会运转，或许以后根本就不缺电，核四就放着当博物馆。你现在停在那里，我现在看不出来你跟为什么。你的意思是说把燃料棒放进去，然后不要燃料棒放进去完蛋了。那你停是停在哪里嘛？你跟他就停在现在嘛？那就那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对呀、可是不是废了？我没有废了。我的意思就是说没有叫停建嘛？我的意思叫停建嘛？你只好废了。我懂了。我刚买刚才没有用嘛？如果停建，我刚才叫停建。还有现在的核四，如果暂停，就是说把它封存，每个月最少要花1亿以上，就是你要维护它，随时你可以复用。
但是你没有去运转，一亿多比利息比啊，便宜那个，就是说最少了哈，就运转的那封存。但是你现在就是说，浪费了。去年了，对了，便宜一亿便宜。去年在十月跟十一月的时候，马总统啊在中常会就提了，这是一个很重大的政策，因为前后投了将近4000亿，不是说我们执政党，我们国民党说停就停了。因为前后有很多变动，时空背景，不管谁执政过，都去面临这个问题。那 OK， 好，洪杰兄，我的意思就这样子。那这四千亿呢，就是说，公投如果大家决定不要合适了，我们封起来，这就是我们全国大家共同去面对，不是不要运转。对，那去面对的话，就是说你合一合二合三。你们同不同意让他延役？那另外一个议题，另外一个议题，这不是，这是一个配套。可是我现在要先解决我们刚刚讲到的，蔡总统，你们从昨天开始一连串这些是继续要向政府做施压的动作吗？我先澄清一下哈，因为这一次我们是主要的诉求跟服贸的行动稍微不一样。服贸是占领一场，希望立法院不要开会通过服贸。我们这次是希望拜托立委员进去开会，我们昨天是要爬过去嘛，去投回我们的路。